上场的，真的这些年越做越好，掌声欢迎越来越聪明的周扬青。大家好，我是周扬青，很高兴呢，今天来到主咖。其实邀请我来主咖最好的时间是10年前，你们节目组怎么今天才邀请我呀？你看，你们明显不会做时间管理。开始呢，我也好奇为什么找我。他们说这场有刘晓庆、庆姐，敢爱敢恨，事业有成大女主。说我也是那种大女主，那不敢，我怎么跟人家庆姐比呀？我算是大女主，大家看到我还是想听男主的事儿。庆姐就不一样了，你要让庆姐提男主，那庆姐第一反应是啊，哪个啊？现在庆姐是我的榜样了，因为我也开公司了，做的还可以。很多人呢都买过我们家面膜，张老师也自己买过，谢谢张老师。您客气。哎，但就是因为张老师用过，搞得我都想在我们家面膜上加一句话：效果因个人体质存在显著差异。张老师，您不敢再买了，都作腮了。您看您脸都小成啥样了？您不要脸了，可别再用我面膜了。我说你朋友吗？不是朋友吗？漏嘴啊！你看人范志毅老师就很懂要脸。范志毅老师这种人呢，也就男生比较熟，是那个年代男生第2喜欢的明星，第1还得是咱庆姐，那是那个年代国民女神，就连范老师应该也选刘晓庆。作为亚洲第1后卫，最想追的不是对方的前锋，最想追的应该是刘晓庆。有点道理。范老师呢，现在一把年纪了，还每天跟那儿踢球锻炼身体。今天的范志毅呀，看刘晓庆是当年的白月光，刘晓庆看范志毅，嘿，183黑皮体育生。来，我们再说说张纪中张党，70多了还来参加节目，可以理解，毕竟4个孩子要养，在本该颐养天年的岁数，还承担着抚养子女的义务。你看刘晓庆庆姐就从来不吃这套，现在70多了还在谈恋爱，每天就是爬山、跑步、打羽毛球。你看人这皮肤状态，根本看不出来70多岁。咱也不知道咋保养的，他也不说。反正我是整容啊，这事儿我10年前就承认过了。那时候我身边人都不理解，说你为什么要承认呢？你看这话说的，你整过容你自己不说，你以为别人看不出来呀？不打针咋整？打羽毛球吗？没有这段我就是想承认一下我自己整过容啊，真没别的意思。但我整容这事儿不值得学习啊。谢谢。再说说我们牛仔仔啊，小孩挺聪明的，跟庆姐录节目，俩人一块上雪山。70多岁的小庆姐健步如飞，27岁的牛仔仔气喘吁吁，还在那儿喊姐，这是高原。我走不动了。有一说一，庆姐身体是真好，但你说你20多岁大小伙子，你也太聪明了吧？你是知道庆姐爱听这话，你在山这边喊的是我走不动了，雪山那边传来的回声是庆姐，您身体真棒。你说庆姐能不高兴吗？你不是走不动了，你是不想走了，你想往上爬吧。你只要能扶住庆姐，庆姐就能拉你一把。但我还是很佩服庆姐一路走来大红大紫、大起大落，
好在所有的低谷都扛过来了，所有的坎儿也都迈过去了。这里呢，我真的是由衷的说一句，庆姐，您腿脚是真好，不像我正常走路都已经气喘吁吁了，要不然我也走不动了，你也拉我一把吧。其实呢，我从庆姐经历里学到的就是，人只要做自己，就会顺风顺水。直到我去参加浪姐，我去之前可自信了，不就唱歌跳舞吗？我在夜店蹦迪蹦的可好了，去了之后跳的那叫一个差，可能是因为浪姐不让喝酒吧，我都蹦半天了，其他卡座的姐姐根本没反应。这时候呢，我就发现，其实并不是做自己就一定会顺风顺水，但是没关系，如果做自己只有顺风顺水这一种结果的话，那我们庆姐的人生远没有今天这么精彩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庄青。开始吧，讲的太好了。周扬青是一个非常非常成功的一个应该叫商业奇才。但是咱们不是说好不说那面膜的事。马上要上场的这位朋友，我们大家一定要用更热烈的掌声，因为微博才40个粉丝。之前耿大勇在老家的一家国企上班，后来就决定出去闯一闯，就把老家那份工作就给辞了。辞了工作去横店干嘛？去横店就是全职做演员，通俗的讲叫横漂。2024年，人家还获得了优秀的横漂演员的称号，所以我们不难看出，就是大勇的这个演技，应该是在老家上班的时候学的。有请优秀的横漂演员耿大勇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耿大勇。大家都说不认识我，我是演短剧的。你们可以去某果上看看，看看我有多少粉丝。你们不认识我怎么了？观众也不认识我。我就是个168线的小演员，我也很纳闷，节目组为什么会请我？难道是因为我的名字里有梗？那我只能对导演说，你们也真是挺勇的。在演戏之前呢，我在一家国企烧锅炉，烧了10几年，那是一份非常稳定的工作，只要我愿意，我可以烧一辈子。一直到38岁，我决定从头再来，当个演员。刚开始去横店当群演，连一句台词都没有。那段时间呢，我真很怀念我烧锅炉的那段时光，那是我离火最近的时候。这个都好聪明啊！后来呢，我就开始演短剧，我得感谢短剧，短剧给了我机会当主演。以前我都不敢想，我还能演霸总，我完全都没有这种生活体验。我能说来的霸总语录就只能是：服务员，今天全场的热水由我耿公子来烧。好霸道。今天能来这里啊，我得感谢小青姐。刚开始演短剧，小青姐不太适应，总问我这么演的逻辑是什么，我为什么会突然给她一巴掌。我说短剧本来没有逻辑，删的人多了就有逻辑了。小青姐问是什么意思，我说能动手就别吵吵。她还问我短剧和长剧最大的区别是什么，我说在短剧里我的戏份长，在长剧里我的戏份短。短剧
每天得拍10几个小时。大部分演员没有镜头的时候呢，就会去休息，换执行导演来搭戏。但是小庆姐会一直都在，而且她要坚持自己搭戏。其实我挺理解她的，上年纪了，觉少。我们拍戏的时候呢是冬天，给我冻得都不行了。但是小庆姐呢，却每天一杯冰咖啡，而且她的手是特别暖。我很好奇，就问她，为什么你喝冰咖啡手都还是暖的？她说，刚扇完别人巴掌，震的。在剧里呢，小庆姐饰演一个医生。最早剧本里，我第一次见小庆姐的时候呢，是我去找她看病，看口腔溃疡。小庆姐针灸给我治好了，一个口腔溃疡给我扎了10几针。小庆姐果然还是喜欢渣男啊！牛仔仔在节目上对小庆姐嘘寒问暖，都说他是暖男。他算什么暖男？我这种烧锅炉的才是暖男。你得摆正自己的位置啊！你在短剧里，你做不了小庆姐的男人，只能当小庆姐的仆人。照顾姐姐可以，但是男主必须得我来当。幸好今天不是在演短剧，不然你这种人，我只会跟你说，这里是500万，离开我的女人，你这个仆人。好的。张纪荣导演拍过很多大戏啊，期待着跟您的合作啊。都说没有小角色，只有小演员。张导，我说这话没有什么别的意思啊，就是想看看您那儿有没有什么小角色给我这个小演员。张导很厉害，之前做导演呢非常成功，现在做直播也很专业。他直播的时候晕倒了，第一时间不是去上医院，而是上链接。他人都晕倒了，他老婆还在那继续卖货呢。观众朋友们看不下去了，让他打120或者打110。他老婆说，不要120，不要110，只要99。赵英子，我真的是不太理解啊！一出道的时候就演女主，多好的资源，现在不演戏了，总在直播间里说错话。赵英子，有一部短剧很适合你，前世说错话被网暴，这一世我要夺回我的一切。哎，怎么又说错话了？赵英子说，当演员拍戏太辛苦了，不想拍戏。我很认同。我这里呢有一份很好的工作介绍给你，特别轻松，烧锅炉。我还是很爱演戏的，我的目标是让人们看到我的时候会说，哎，这个演员我好像在哪见过。和小庆姐演过夫妻以后呢，离这个愿望更近了一些。有人会说，他是那个刘晓庆老公。我有点不好意思啊。没有。道具虽然是假的，但我对小庆姐的爱是真的。虽然比不上在座的各位，但是取得今天的成绩，我已经很满意了。感谢每一个帮助过我的人，感谢短剧，也感谢我的40个微博粉丝。他们分别是用户82735，用户28763。我就不全念了啊，害怕被他们发现了取关我。当然最要感谢的呢还是小庆姐啊。之前小庆姐说希望自己可以活到150岁，有的人说觉得是玩笑话，但是我希望是真的，希望到
公元2100年的时候，150岁的小庆姐还和120岁的小耿在一起演戏。小庆姐，我跟你一起白头偕老，我给你烧一辈子热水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演员耿大勇。很厉害啊！今天每个人的打法都很乱，是吧？但是大勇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因为我在小庆姐的旁边，我可以告诉你一下，截止到目前为止，在这么多朋友演完之后（括弧包括呼兰），你的这段，小庆姐是笑得最开怀的。哎呦，说心坎里喽！对，是。就大勇的这段表演完了之后，大勇，我跟你说，你的微博必涨粉，怎么也能涨10个8个。我觉得明天50、60吧，太好了。关键这是大勇第一次在这样的舞台，我们再次谢谢大勇的表演。